目前追线下的楼丝分两波，一波温景祥在南京划船，一波对抗路在乐山骑小黄车。今天马哥拍摄，粉丝因为人太多看不到，就找了艘船划。没想到没多久，主演也都下去划船了，怕被误会。离得近的时候，粉丝都假装路人，没有举手机；离远了才敢拍。小马听到粉丝的对话，还回头看了眼日落。重申之，我在我单剧组无偿当群演。两极反转，另一边完全对抗路来的。外向的粉丝配合的同时，露天的缆车和内向的刘雯，粉丝跟个哨子似的疯狂求小狗犯傻。旁边活久见的小明哥，我兄弟也是腼腆上了，笑死！洗礼员的脚估计都快把袜子抠破了。粉丝光输出也没看孩子给的反馈，实则混乱中孩子已经默默比了好几次心了。旁边王鹤棣学粉丝，朝着刘耀文贴脸开打。怕孩子不好意思，还陪着一起比心。